请你跟我这样做。我们如果要预防的话呢，我们就要从降肝火跟滋阴来着手，所以教大家两个按摩的穴位哈。这两个穴位都是在我们的脚上哈，很好找。第一个穴位叫太冲穴，第二个穴位叫太溪穴哈。那太冲穴呢，就是在我们的足背。所以我们找到我们足背，我们的大拇指第一根大脚趾跟第二根大脚趾两个骨头交接的地方，交接处的下方有个凹陷，骨头结合处下方的凹陷，这就是太冲穴。好，太冲穴它是肝经的穴位，那它的作用就是它可以降肝火。刚说我们这个甲状腺亢进创肉肝火上炎，所以你按压这个穴位的时候，想发脾气也可以，对，也可以，因为肝火旺嘛，所以按压这个穴位可以把肝火。老公惹你生气，阳性按按。在上班要吵架起来，哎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赶快按压，可以把肝火往下引，好，所以可以重按这个那个太冲穴。这是第一个降肝火的穴位，那第二个穴位是太溪穴，太溪穴在我们的脚的内侧，所以我们找到我们的足踝，足踝的内侧是一个足内踝突出的点嘛，就是足内踝骨，那在足内踝骨的后侧，它跟我们的我们后面后脚底有个肌腱嘛，好，肌腱的凹陷处，凹陷处，对，所以这个就是太溪穴。好，那这个太溪穴它是肾经的穴位，因为我就讲肾主水，痛啊，我也觉得不痛哎。对啊，那肾痛吧？所以痛会怎样？就是肾不好，可以多按压一下，因为它是就是你的阴可能比较不足，所以可能就是因为肾水不足的。对，没错。所以这个为什么叫太溪？太就是大的意思，溪就是溪水，也就是我们肾经的水分，因为肾主水，它在这个地方汇集，所以这个太溪穴它是我们这个肾经里面它的精气最旺盛的地方。所以我们多按压这个太溪穴可以滋阴，所以我们可以用两只手，一只手呢按压这个太冲穴，然后另外一只大拇指按压我们的太溪穴，所以对两个一起同步按压，一方面降肝火，一方面补肾阴，所以当按压六秒钟之后放开来，然后再持续按压。好，我们就是这样子，一个脚按压十下之后再换另外一只脚按压。了解，这可能降火还比青草茶有用。对。